年仅9岁的泰奶一套组合技拿捏了一条100万斤的变异鲨鱼王，竟卖出了1000亿的天价，却没想下一秒就破产了。组合技自创钓法第5钓龙之怒，机子创钓法第12钓反复横跳影分身，卡给半心了几次，接第15钓一钓灭苍穹，糟了，超强的爆发力，自创钓法第9钓九天雷霆双脚蹬，接自创钓法第14钓九龙拉关，完了，他的招式爆发力都太强了，我已经错失了反抗的机会。卧槽，鲨鱼王掉下来了，快跑开，要被砸扁了。100万斤鲨鱼王拿捏，卧槽，这个小女孩太逆天了，四个队友都没了，居然还能以一己之力把100万斤的鲨鱼王钓上来，恐怖如斯。此女有钓地之姿，将带领钓鱼佬们迈向一个新的高度，我刚开始居然还看不起她，如此看来我才是那个小丑。自创钓法第11钓乱劈风棍法，给我把表哥他们吐出来。小妹妹，你一个人把它盘上来了。这鲨鱼王有些轻敌了，没用出全力就被我给一套爆发带走了。哦哟，师傅厉害哦，这么大的鲨鱼发财了不？那也要卖出去才能发财呀，楚心你联系一下买家。博长还没醒，看来受伤很严重。鲨鱼王的内胆我们5个平分，应该能治好他的伤。行，我来取内胆。嘿嘿，哦哟，博长凶醒了不？阿表，你们把鲨鱼王盘上来了。嘿嘿，鱼倒是没盘上来，我们都喂鱼肚子了，是师傅一个人拿捏的。哦，不愧是师傅，又创造了钓鱼界的记录。几位，你们到底是从哪来的？为什么会拥有如此强的钓技？你们每个人的实力都绝对在钓鱼仙人之上。我们无门无派，只不过是几个喜欢钓鱼的钓鱼佬而已。没有师门传承，居然也能拥有如此强的实力吗？开始是我们冒犯了。话说这条鲨鱼王吞了那么多钓鱼佬，为什么就吐出来你们几个？我们进鱼肚子里的时候，那些昆族的钓鱼佬都已经只剩下骨头了，应该是都消化了。那你们为什么没事？我们进去待的时间也不算长，而且我们的肉身比普通的钓鱼佬要强很多，没那么容易腐蚀。我看你们每钓上一条鱼都会吃内胆，难道这内胆有什么特殊之处？这内胆可是个宝贝，可以提升人的肉身力量，而且还有可能会觉醒特殊能力。原来如此，难怪你们每个人都有特殊能力。这可是重大发现，要是将这消息散布出去，我们钓鱼佬的实力肯定能够飞速提升，到时候这些小日子的变异大鱼都不是我们的对手，地球的生态环境就有救了。你们将这个消息散布出去吧，让钓鱼佬们变得更加强大也是我的愿望。我们明白了。师傅，接下来我们钓什么鱼啊？这个黑坑里最大的就是鲨鱼王了，我们运气不太好，一下子就碰到最大的，以我们现在的实力，这个黑坑里的鱼随便盘。这样的话一点挑战性都没有，我还是更喜欢和大鱼生死决战的感觉。表哥说的对，我们还是换个黑坑盘吧。几位竟然有如此实力，那么向你们推荐一个地方。什么地方？我带你们去就行了，反正我们俩现在也没事。等一下哦，我们把这三条鲨鱼先卖了再说。我打个电话给富豪。嘿嘿，上鱼了哦，来收获了。马上来。一口价三条鲨鱼1000亿。哦，没问题，成交。嘿嘿，跟着师傅发大财了哦。阿彪兄弟，这三条鲨鱼可以卖1500亿，你这是金钱如粪土的态度，实乃我辈楷模。坏了，要少了。师傅对不起，我不配当财务管理。阿彪别慌，钱是赚不完的，我们还能钓很多鱼。
没错，有师傅在，变成全球首富也不是梦。两位朋友带路吧，我们去黑坑盘鱼。行，那我们走吧。等一下，交一下入场费。多少钱？一个人200亿，两个小时。哦，大姐呀，你哪家黑坑收这么贵哦？就是，你干脆去抢算了。我这里面的鱼最小的都是20万斤，你钓个两三条就回本了。我说的一点都不贵。20万斤的鱼哪有这么容易钓？哪怕是钓鱼仙人也不一定钓得上来吧？这不就是在宰客吗？实力不行就别钓，不缺你们这批客人。师傅怎么说？钓一次我们就倾家荡产了。居然敢说我们没有实力，他今天惹错人了，我们盘哭他，阿表交钱。里面是1000亿，我们五个人钓两个小时。行，进去吧。嗨，毛都没长齐的小女孩就来钓鱼了，居然还叫她师傅，能是什么高手？白白赚了1000亿，舒服。这种黑坑里的鱼挑得很，我来调这个秘制饵料。阿表，加点秘制佐料，放个屁在里面。嘿嘿，嘿嘿，明白。昨天晚上吃的玉米，保证香。